今天买了一些雪梨，回来炖那个雪梨糕给九九喝。第一次熬，在网上学的，也不知道能不能熬成功，试一下吧。冰糖雪梨它不吃梨肉，知道吧？它光喝一点点水。这个梨膏是不是跟那个川贝枇杷膏差不多？嗯，我买了一袋川贝。买梨子的时候，顺便在药店买了一袋这个川贝粉，10克，应该够了。就是这2天朋友们都给我建议要买这个川贝粉，然后跟梨子一起炖。那小孩病的，大人多操心，各种方法都想到了。那姐姐长大了看一下这个视频，为娘多操心一点呢。这算啥？这都不叫事儿。其实带孩子最难的阶段是小时候，整夜不睡觉，每天晚上奋战到天亮，那才难呢。不过小孩子生病，反正妈妈是最担心的。他只会哭，他也不会说，也不会那个。有种剁椒的感觉。八饺子，差不多了。现在特别是到了冬天，小孩们容易咳嗽、受凉，都要喝一点。对，润肺的嘛。可以了。我们家中常备，好吗？既然掌握了这个技巧，要把它利用起来。第一次试，何姐没有掌握技巧，待会儿试验能不能成功，看待会儿能不能出来啊。没成功就不谈了，好吧？这样把切碎的梨子放到炖锅里面炖一下。这水我们要把这个渣子，梨子的渣子沥出来，只要那个水就可以了，知道吧？这个炖到待会儿晚上差不多就可以了。甜，好甜呢。大姐姐，擦干净了。看一下我们熬的梨膏，这梨子现在都熬软烂了，放纱布里面，把里面的精华挤出来。姐姐下来，慢慢来挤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爸爸来挤。爸爸挤。不敢下地。有一股浓浓的红薯的味道。你怎么闻到红薯味了？好浓。香甜的味道。红薯味。不烫，不烫啊！你摸一下，不烫。还可以挤。牛皮糖。锅盖。闻得很甜呐。差不多到这个吧。洗完了，妈妈。洗完了，好，放到锅去吧。这糖浆。应该早点把火关掉，熬狠了一点，不要熬这么狠，熬太狠了变成了糖了。干牙疼啊！你是没办法的，害死的。这个估计洗不起。你开水一煮啊。水倒进去在里面煮啊，水倒进去煮啊。糖没有煮下来的，又不是油漆。这才叫有气。熬太狠了，那放里面90进去了，没招了。煮的时候要在旁边看着。不是我做成糖了，一颗一颗的糖，灶台上一颗一颗，等会把它缠起来做糖啊。可以吧？蒸开熟的。本来是说想熬成那种糖浆，熬狠了，熬干了变成了糖。看能不能救场成功啊！一个牙吃一坨嘛。这巧克力。这个地形呀，那个地毛去弄好啊，我整没得了，这个长不地好看呢。你哪儿买地那个手软呢？那个张师傅怎么走这个手软呢？这是你新娘做的巧克力黑暗料理。
你们想不想尝试一下？想啊。张成好坏，张成，专门给姐姐搞这种不好的东西。他们吃大白兔奶糖都吃了啦。有我的黑白兔。棒棒糖，牙齿来。慢慢舔，用牙齿舔，不要咬嘛，舔嘛。这个好吃的。爱心棒棒糖，送给谁？反的爱心。反的爱心呢？猪耳朵。咸咸猪吃猪耳朵，好吧？哎呀，好吧好吧，去吃吧。这个吃了治咳嗽的，咬给珍珍带一个去。钻牙齿。一家人都跟中毒了一样，嘴巴都是黑的。